我在这个地方，我还是必须要随便举这个例子给你看。例如说销售，真的这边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。好，我先新增一个。之前我是不是有教过你们说，那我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值，我先把它加起来好了。我先把这个销售里面的这两栏相乘，变成总价。这个叫做总价，算了不大，total 就好了。那接下来我就关闭离开。好，您看一下哦。当我们今天，我曾经有教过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我们来去做这个 total，然后。接下来我可以把这个改成，例如说用月的方式，然后用折线图来去呈现，折线图来去呈现。好了，那现在有一个问题哦，有一个问题就是说，我现在我直接把这条趋势线画出来嘛，我想应该没有问题。这条趋势，所以你看到是什么？你看到是不是下降？对不对？结束了嘛？你就这样报告给老板听，你觉得这样子好吗？好像不太好，你会不会觉得有点怪怪的？OK，我们现在要用机器学习是做这件事的，就是说，假如说今天我们以3个月为一个间距，啊，它是下降，对不对？它是下降，没错吧？再来，4到6月是不是一个间距？是不是也是下降？然后7到9月第三次来去做测量，是不是也是下降？然后9到12月是不是也是下降？好，然后到这个地方是下降，没错。但是你有没有发现，从这边来去看，它好像是上升的。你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？我就把每一次我得到的结果当做是我的一个资料点，而去评估它应该是这样子在往上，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这才是一个正规的一个有经过不断学习，而不是我们现在就直接啊，例如说去年到不对，10年前跟现在之间的差别，这样就不对了，因为我们要的是什么趋势，而且最佳化决策。我们要的是行为模式，所以我才会一定要请你们学会什么 YTD，因为 YTD 我们要用的，还有那个 earlier 我们也要用的，累积到现在到底多少钱，我们要算这些东西了，这样可以了解吗？你不能直接做一个整年度的比较，这样子的话，那就只是统计，那就没有用到机器学习那个学习的精神。好，我希望这一段真的让很多，尤其是现在在教大数据分析的老师都要听到。记住，我现在跟你们讲的就是说，我们现在都没有把学习加进去，因为你现在根本就不会做学习。那我们现在继续来观看喽，回来看这个地方。所以呢，我们在这个集群分析的过程中。我们哦，没有预先指定好有几类，也没有任何资讯可以表示资料记录彼此之间是相关的，就是我根本就不知道。你看嘛，假设今天一个精神病患，他只是来挂号，我就可以直接去透过我的一套的分析的模型，我就可以请他填几个基本资料，我就把它归类到某一群。这样可以了解哦，这有点像那个神机妙算，好，类似这样子的事情。那分群呢，它是属于一种非监督，所谓非监督就是说我不用人工去亲自去看，所以等一下
让你们去感受一下什么叫非监督，因为非监督式的一个机器学习会比较好，会比较好，跟比监督来的好啦，监督。好了，但是它这里面哦，它有一个很大缺点，你不知道要分几群才对。像那个阿兹海默症，现在有人觉得应该不只要分成五类，好像什么什么妥瑞氏症啊什么，反正它应该就是叫做类似那一种的性质，但是不能说就只有这五类，就是应该有很多类，你不能很笼统的就是只分成这几类。好，就有人是这样说了，但是我们目前遇到最大瓶颈点就是不知道你要分几群。好，那现在因为我拿到已知的答案是分三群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还是要计算成三群。